大家好，我是极客阿迪。今天大家简单录个视频啊，就是拆这个 Xbox 精英手柄啊。这个手柄是玩家用起来啊，说这个 L2 的手感不太一样 ，LT 这是正常的，里面是有弹簧胶垫，然后这是 LT 啊 ，LT 声音比较大，可以对比一下。其实这不是什么太大问题啊，但是玩家想让我拆一下处理一下，看一下里面的是不是减噪的那个胶垫跑了啊。这个手柄非常难拆啊，手柄是内部是有胶啊，是有胶粘的，看到没有？然后两边是橡胶，拆的时候很容易刮伤啊。所以说之前我给客户联系过啊。先是拿风枪啊、吹风机啊或者风枪啊，对这个有胶的位置啊看一下，这里有胶带，有胶这个位置，然后进行加热，加热到手感觉烫了以后啊，就70度以上，然后从一个边缘敲个口子，从这里开始敲个口子，然后敲一圈下来，非常难弄啊。手上到现在都有印儿。拆开以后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内部结构了。这个顶部的这个 LB 键啊，和原来是一样的，在这里啊，这开关，这摇杆，然后我们下一步是拆这个螺丝啊。一共6个螺丝啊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封条下面也有一个。精英手柄比较贵啊，然后如果是再保有这种问题啊，让它可以换新啊，换完新以后还可以直接从零续保啊。代价会比较高，这个。那这个是过保的啊，已经给客户确认过了，过保了，然后需要自修一下。看到我螺丝拆掉了，就可以把它分为上下2个部分啊。上下的2个部分是背部的按键啊，是通过金属触点连接的，可以看到主板的金属触点，两侧的金属触点，背部的这个按键啊，可以看看这个后面的这个按键啊，包括调节阻尼这几个档。那主要看一下这个按键啊，拆下来是一样的啊。然后就可以处理这个按键就行了。这个我们可以在背部贴这个减震块啊、胶垫啊，如果它能撞到这个地方的话，可以看一下，它是这个按键 ，RB 按键异常，新款精英手柄，北极熊啊，我们可以贴这样的类似这种。减缓它阻尼的这个减震的啊，它刚好有区域是落在这里。拆掉之后，只要手柄手感是一样啊，就表面没有问题啊，就整个组件是没有坏的。现在我们已经和底部这个分开了。分合完之后，这2个按键刚才已经测过了，是完全正常的。然后就是看它撞这个边缘的时候啊，为什么会有异响啊？就是 RT 异响。大家可以看啊，这里是有一个，这是正常的，这是左边，这里是有一个减震胶块啊，在这个位置。然后 LRT 的这个减震胶块位置跑掉了。在这里啊，在这里，它已经掉了，就是这么一个东西。对下胶，近一点，就是一个橡胶块啊，变成马赛克。它应该是贴在正方向的这个位置啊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胶块重新上一些胶啊，然后重置一下，应该就好了。就这个胶块，如果你还想贴上，它回头这还是会响啊，所以要稍微处理一下。修复已经完成了，我会放2张照片，在最后你们看一下这个按键的那个位置啊，它是胶块位置，现在2个手感已经一样了，就没有那个塑料和塑料之间的撞击啊，它就是一个胶块掉了。然后再说下来，精英版2代的第2个问题啊，第2个问题就是有时候可能会有些按键有虚位啊，
就是精英版的通病啊。这个问题是胶垫造成的，这按键下面有胶垫啊，更换一些第三方的胶垫吧，或许能够解决啊。要不然的话就把这个按键中间填实啊。经常他们有人说 A 会有虚位啊，这个因为粉丝没有说 A 有问题啊，所以说就没有拆这个按键。然后我们剩余的步骤就是对这个胶啊进行加热，然后把面板盖回去就可以了啊。总共只需要6个螺丝啊，只要你有螺丝刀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个螺丝拆掉就可以修复，自己都可以修复啊。它是一个按电胶垫问题。好，这是今天的精英版手柄2代啊，维修视频就在这里，欢迎大家关注加3连啊，解决玩游戏中间周边遇到的问题啊，拜拜。